嗨，大家好，我是乡顺小蔡。快过年了哈，在这边跟大家先拜个早年，大家身体健康，恭喜发财，新年快乐。那今天遇到一个车辆的维修是福斯的Tiguan 1.4 TSI， 然后它的状况就是进厂了之后呢，它是这个引擎噪音很大。会有一个金属的一个声音，不间歇性的。那经过检查之后，发现是这个水泵补，水泵补，然后就是它有一些噪音的产生，算比较特别的。因为这 TSI 它的设计就是有涡轮排气的涡轮，也有机械增压这两个系统，所以算是现在的引擎上面的比较特殊的一个，这应该算是福斯独家的吧。福斯集团独家的，那就是这个水泵补，就这个水泵补。那坦白说，我对这个经验也不多啦，当然我纯粹只是分享一下，我觉得蛮好玩的。你可以看到哈，这个水泵补其实有点像那个蚌壳，有没有？好像要被打开一样。大家觉得奇怪，怎么这个有一个外盘一个内盘？我也觉得蛮好玩的。这个外面的话是那个车上的综合皮带它会去带动它。可以看到后面有一个是水泵补的一个叶片，所以它轴心会带动。那这边呢会有一个，那这个皮带这里面的皮带盘呢，它就是带动我们的机械增压的。那所以它基本上是一个同轴，同轴，然后皮带盘外面的话是综合皮带。水泵补在转，这边可以看到水泵补在转。那中间这个部分就机械增压的，它也会转。那这边有一个电磁阀呢，就简单来说啦，就是它有些条件下面，好比说你在怠速下它是空转，怠速下空转，那你有在行进的时候，它就会这个电磁阀就会做动，会把这两个盘吸在一起，它就会联动。那就可以带动另外一个皮带去带动我们的机械增压。这种同轴的感觉就像那个涡轮排气涡轮，然后它一个是进气端，一个是排气端，互相推动这样子联动，很特别的一种设计。这个很想分享给各位。那它的状况就是这样啦，因为产生声音，你看它就是有间隙嘛，所以它在走的时候它就不会规则，会偏心。大家可以看到它在走的时候，其实就已经不是很规则。那甚至可以听到声音有吗？那当然，以前转速更快大概怠速就有700转上下了，所以它的声音会更大。这边就是我今天想跟各位分享的，就是这个水泵补的一个福斯 1.4 Tiguan TS 那个 TSI 的那个水泵补的异音，然后引擎的异音跟它的一些简单的作动原理。那小弟不定时的会抽空再来跟各位分享一下维修上面的一些经过。一方面交朋友嘛，二方面的话是让大家多一点相关的一些知识。那互相学习咯。祝福各位新年快乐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